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 Cos Creator 视频基础开发，我是潘旭这节课我们讲什么？这节课我们讲音效，就是点击8以后，它会播放一个音效文件，就是给大家说一下为什么这节课就讲音效了还有那么多空件，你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创建节点，UI 空件还有这么多，为什么不讲其他的东西了，就直接就上音效了呢？这个我大家说明一下什么呢？就是我讲课的例子，你如果要看我其他的2部视频的话，应该有所了解。我是通过实例来开发的通过实例来为大家讲解的。那最后这个视频结束肯定会以一个实例来收尾的。那个实例是什么呢？暂定是那个登录界面是一个登录界面。那么如果要做登录界面，你肯定是有图片，你肯定是有按钮，你并且有输入框这几个控件你都掌握了，你才能把这个整个登录界面做出来。然后还有一个进度条的显示进度条的显示，这些东西我会事先为大家都讲解好了以后，然后再为带领大家做这个登录界面。但是登录界面锦上添花的东西，它是一个小的单元，它肯定是会有声音的整个项目里边点击按钮都是会有声音的，然后背景音乐也是有的。那所以说这节课我们完成它单元的一部分整个需要掌握的知识点音效是肯定是必须掌握的然后闲话不多说我们进入正题，我们来讲解音效和音乐。先来做什么呢？先来做这个按钮点击播放一个音效我们先做什么？我们先创建一个新的 node 空的 node。这个 node 做什么作用就是通过它来加载音效和音乐，这个东西叫上的。为这个 node 添加一个脚本，我们在这个 Sprite 文件夹点击右键，然后新建一个 JavaScript， 然后起名叫上的，然后将这个上的挂载在这个 node 上，进入上的点编辑状态，上的点 VS 进入 VS Code， 我们编辑这个上的。做什么？我们是不是需要拿到音乐资源？那么我们把我准备的2个音乐资源拷过来，找到我准备的2个音乐 resource， 这是我提前准备好的，一个是那个背景音乐，一个是 button 点击按钮，我们事先先给它拷过来，然后在assets 这个文件夹下面，我们新建一个文件夹，放上的。然后点击右键，在资源浏览器中显示，我们将这2个上的拷过来，引擎帮我们自动识别出来了，然后我们播放一下，看看背景音乐是什么声的这是背景音乐有点声音有点大。然后 button 呢，我们点击播放一下，咔嚓咔嚓。然后我们现在点击按钮以后，我们需要播放这个音效，我们在代码里边应该能拿到这个资源，然后我们才通过一个什么东西把它播出来，对不对？我们先拿到，就跟你做按钮一样就你摁跟那个换那个背景图片这个 Sprite 的图片资源一样。首先你要能拿到这个空件，然后拿到资源，然后用那个资源的图片将原来的空件的图片资源给它换掉。那么播放声音也一样你是先要拿到这个音乐音乐资源。这个音乐资源怎么拿？是在代码里边我们给它先占个坑然后我看一下这个上的，我们先在 properties 里边做一个什么呢 button 这个 button 声音，它的类型是什么？类型我们查一下 API， 它的类型应该是 audio clip audio clip， 我先写上应该就是它，我看看有没有错。我们切到这个引擎没有错，就是它。然后我们怎么找，怎么记住？你可能单词记不住我告诉你怎么找。先打开这个，刚才我查过了。先打开这个引擎的文档有2部分 ，audio 你肯定是能记住的，因为是音频嘛。一个是查文档，一个是查 API。我们先看文档，它
文档的说明在什么地方啊？说明在什么地方？点开文档，然后在资源工作流，资源工作流里边有一个声音资源，这里边有一系列的加载声音、播放声音的一系列的操作说明。你可以看完我视频的时候，你可以大概浏览一下，但是这些东西我都为大家讲了。那么在这里边有一个类型cc 点 audio clip clip， 然后你如果要查 API 怎么查？就是直接输入 audio， 然后搜索一下就可以了。点击 API， 然后再输入并搜索 AUDIO audio。那么第一个就是 audio clip clip， 然后我们切回到引擎编辑器我们将这个资源button那个东西拽过来，保存。然后在代码里边，我们因为你要按钮点击，你是需要一个接口的，对不对？你是需要一个接口，这个接口怎么做？我们写一个函数 onClick onPlay， 播放声音音效，播放音效然后用什么播放呢？引擎为我们准备了 Audio Engine Audio Engine， 我们看一下，刚才为大家一步一步找到的这个文档说明，声音资源，然后音频播放，在最下边这块你可以拿到这个audio， 就是这个。但是这个资源是类型不一样这个东西可以直接播放，但是我们定义的那个 audio clip 这个东西是需要用引擎 cc 点 engine play 来播放的，它是需要cc 点 audio engine 点 play 来播放的。第一个参数是什么？第一个参数我们把这个资源放进去。第二个参数是什么？第二个参数是不是循环？然后这个是声音大小，然后这里边有建议用 play， 然后这里边有 play effect， 就是播放音效和播放 music 两个接口，但是直接用点 play 就可以播放了。我们搜一下，我们看一下它的具体的 API 是怎么说的。说 Audio Engine Audio Engine， 我们进入 Audio Engine， 它有 play 播放。Audio Engine 是单例对象，就是整个工程就这么一份所以说 cc 点 Audio Engine 可以点出来，主要用播放音乐，播放的时候返回一个 Audio ID， 然后通过这个 ID 可以对这个音频做一些特殊的处理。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播放呗，就直接点 play 的时候，它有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是 the audio clip to play， 就是播放的什么东西，然后是不是循环是不是循环？然后这个是音量大小，我们看一下，我们把这个代码拷过来，或者是我们直接打一下 audio engine， 然后 play。第一个我放什么呢？我们放我们这个资源 button。把它上的，然后是不是循环肯定不是循环，我们播一次就完事儿。然后声音大小，然后这个东西我们写完事儿以后我们将它怎么做？我们将你要播放那个 button 那个按钮，这个我们选择上，我们为它多挂一个事件这地方是点击，然后会回调一个函数，我们在这里边给它添两个。然后将上呢拽起来，然后我们找到我们新写的那个 play 上的 effect。但如果这个地方要多了的话我们这个地方写一个自定义函数。你如果这地方如果要是 button 的话，在函数这一块接受参数，这个地方是有判断的，对不对？它如果是输入的是 button， 那么我们就播放 button。这个上呢以后会加很多资源它会加很多资源。你比如说那个有一些什么特效啦，比如说树叶的声音啦、风的声音啦，你都可以通过这个自定义参数来判断它播放什么。那么这一个接口就够了，好，我们切回到引擎，我们摁 F 播放一下。我们执行一下，看一下这个音效会不会播出来。是不是出来了？点击张嘴，咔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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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
好啊，那我们这节课需要做一个笔记啊，需要做一个笔记。我们把笔记打开。021了，可能是。哎，怎么又键错了？我创建文件，创建文件夹。我刚才创建的不是创建文件，我点错了吗？刚才播放音效啊，首先你要新建一个 node， 新建一个 node， 改名为 sound， 然后创建一个 JS 脚本，关联创建的 node 文件，然后在 node 里边 node 的properties 的类型里边加什么呢？加一个音频的挂载啊，加一个音频的挂载。我怕我打错字，我把这个代码里边的东西拷过来啊，加一个音频的挂载。加这个音频挂载以后，然后用这个编辑器给它值啊，用这个编辑器给它这个用引擎将音乐资源赋值啊，音乐资源赋值，然后声明一个调用函数。我们写一个调用函数。然后自定义它的自定义函数，自定义参数需要在自定义回调的函数时候填写，以区分需要播放的音效名字。就是这个自定义函数，以后多了的话，你可以对这个 button 设置，这个地方就是播放嘛，播放一个调用回调，然后这地方是 button 的声音，它点击的话，这个回调函数就会播放 button。你如果要是播放那个 Wendy 播放那个风声，你就写其他这个东西啊，然后你就加其他的音效就可以了哈。那么好啊，这节课我们就讲完了啊，下节课我们再讲那个有点问题的背景音乐哈。好啊，我们下节课再见。